从吉隆坡中央车站 KL Central 乘坐电动火车去槟城的北海，时长4小时，票价83马币。到达北海站，出关后左转，按照指示牌走一段路，就是去槟城乔治市的渡轮了。到达渡轮售票处，渡轮票价1块多马币。Two people return.等待渡轮，一般1小时1趟，早上和晚上时间有所不同。登船，到达乔治市码头。码头出来有免费公交车去光大广场，我就住在码头附近，走几步就到酒店了。先把行李放在酒店，出去瞎逛一下槟城。这城市看上去不错。
走到了小印度。刚好是中国新年期间，到处挂满红灯笼，洋溢着新年的气氛。
可以都可以。
Black Box Music.